你们从不把我们放在眼里，现在有了这上宝庆金耙，我们将要统领三界。燕鹏竟让上宝庆金耙丢在了妖界，把你永世为妖。 三尺长笛大道眼，蓬头垢面，杜大妖人，谁见谁烦，丑大回虎。你什么天蓬元帅？真够丑的。不杀何以得道？不杀何以逆天？放响！天蓬，你被打下界，现在不过是头猪。 为武陵上万千妖民，我甘愿为妖。吃一口，还不快点跟上！你太重了。